With this ring, I marry you. 这句结婚誓词，美国21岁女子克莱尔可能短期内都听不到了。原定今年夏天要结婚的克莱尔，在婚礼前一周抓包未婚夫爱看 A 片，气到取消原定300席的婚礼。克莱尔是虔诚摩门教徒，四年前认识了未婚夫，两人的恋情终于在去年修成正果。可就在婚礼前一周，他借用未婚夫手机搜寻记录，却跳出多个 A 片网站，令他又惊又怒。几经逼问，未婚夫坦诚自己爱看 A 片，他气得取消婚礼，还把事件PO网，和网友分享何谓爱的真谛。可是网友却吐槽他小题大做，他反驳说 A 片看太多会变脑残，未婚夫爱看 A 片是他自己的事，他并没有责任要去治疗未婚夫的色情成瘾。国际中心综合外电报道。